自是英雄夢，學發仍躁動，光影心念念，憶記皆兒童。這首詩精準地描繪了一位年事已高卻童心未泯的影迷。這詩刻畫了當代流行文化對人一生的深遠影響。自是英雄夢，小時候每個人心裏都住着一個守護正義的超級英雄，夢想自己能拯救世界。學發仍躁動，學發形容滿頭白髮的老人，即使年華老去，雙鬢斑白，看到熱血的畫面時，內心依然會像少年般興奮激昂。光影心念念，光影代指電影、電視或大銀幕，表示這輩子最念念不忘、始終牽掛的，就是銀幕上的那些經典故事與畫面。憶記皆兒童，每當提起這些電影和角色，所有的記憶都會瞬間倒流，讓人彷彿變回了當年那個純真快樂的小孩。這首詩非常適合用來形容資深影迷與特攝迷，例如從小看哥斯拉、鹹蛋超人等長大的人，即使到了70歲，看到新電影上映，依然會第一時間衝進戲院。他讚美了一種歷經滄桑卻不失純真的靈魂。身體雖然老去，但夢想永遠年輕。